要到达的目标移动到我要的容器上。那通常这个容器我们讲的就是网页了，所以我绝对不会去开 Word， 因为我不确定 Word 有没有 Flash Player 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哦，因为你要把东西放在里头，那你就必须要把程式给传送过去，那你就要确认那个对象有。这跟 FS Command 不一样 ，FS Command 是我们要启动某一个应用程式，比如说我按下去要开启 Word， 按下去要开启记事本，按下去要开启小画家，这个写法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只是单纯的把网页开启起来，并且确认它有 Flash Player 的容器。我一般都是讲浏览器比较多。那 Adobe Air 当中呢，这个函数会用系统预设的浏览器开启。所以如果说你用的是 Safari 的浏览器，那它开的就是 Safari 的。如果你用的是 Opera 浏览器，我的手机用的是 Samsung 的手机 ，Samsung 的浏览器叫 WebKit， 那我就用 WebKit 的浏览器来做浏览。好，所以不一样的机器在执行 Navigate UI 的时候，它所创造出来的容器可能都会多多少少有点不一样。不过预设值都是抓浏览器啦。好，那以这台电脑来看，预设浏览器是谁，它就开谁。好，所以预设浏览器是谁？如果你左下角开始，你弹起来，最上面是蓝色的 E， 就是 IE。如果是一只小狐狸，那就是 Firefox。如果是个调色盘，就是 Google Chrome， 这样可以吗？如果是个大 O， 那就是 Opera。如果是一个罗盘，那就是 Safari。OK， 好，就要看它的图示是什么。好，所以当我们今天把这样的程式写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进行一个叫发布的动作。因为毕竟这个东西大部分都会去结合网页，所以这个东西，我想你用网页来跑会比较像，会比较有那个 feel。所以我这个地方我不用 Ctrl Enter， 我是直接发布成网页，发布。那你发布成网页，记得 HTML 要勾。那勾起来之后，你是不是就可以在桌面上看到一个 link 的 SWF 跟一个 link 的 HTML， 对不对？那我们知道 SWF 它没有 HTML， 它也可以活得很好。但是 HTML 它如果没有 SWF， 它就活不下去，因为网页它无法内嵌文件，没办法，因为网页它叫超文字标示语言，所以网页本身它只能描述档案的位置，它不能真正放档案进去。它跟 Word 不一样 ，Word 是放一张图进去，那张图你砍掉都没关系。但是网页它嵌入了一个动画，这个动画可不能砍掉，因为它只能够说动画在那里，你要找你去找它，我不负责，只能是这样子。所以这就可以解释为什么我们在发布设定里面，我勾掉 HTML 没事，但是我勾掉 SWF 就会出事，因为网页就没有活着的必要。OK， 好，这就可以解释这个原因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网页直接点两下打开，那么你就会看到里面会有一个按钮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了之后我们按下去，那它应该就会直接连到我们要的网站，预设值就是 Adobe。这个没什么问题啊，这个我们也不想讨论。只是我想要跟你讨论的是，它为什么不吃掉自己直接开？为什么它要开心视窗？这个我想我们可以讨论。因为这样子很麻烦啊。特别开心视窗的写法在网页的标准里面是不成立的。因为在标准化网页设计里面，我们不建议你开心视窗，因为开心视窗对于盲人来讲是一个非常麻烦的事情，他会不知道现在在哪里。OK， 盲人可以理解的是回上一页、跳下一页，他可以理解，但是开心视窗他听不懂，因为当你开心视窗，你无法回上一页，那我怎么样回到刚才那个页面？关闭吗？那我关错人怎么办？他看不到，这样了解吗 ？OK， 好，所以在标准化网页设计里面，我们不建议这样子写，所以各位。在预设的语法叫 Navigate to URL 的后面 ，New URL Request， 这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路径的类别 URL Request。那这个 URL Request 的目的，后面要带出两个不同的参数。一个参数呢，我们叫做是目标，也就是我们要连接的对象。那 URL 呢，通常 URL Request 通常会把 Node、URL String 跟 URL Loader 这三种 Node 的方法去做载入。那我们这里所看到的是单纯的一个什么？我们单纯看到的是 URL 的 string 的方式。那 URL string 它其实里面有很多的公用属性跟常数。OK， 你可以自己去看一下。那 URL request 的后面，你只要告诉我你要建立 request 的对象是谁。那如果说今天我讲的是图片，那当然 URL request 的后面你就要放上那个人的图档位置，对不对？如果我讲的是动画，你就要放上那个人的动画位置。那如果我讲的是网址你就要打上网址啊，这一样的逻辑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要告诉我你的网址是什么。重点后面的这个选项，这个选项呢
叫 target。我们讲 target 不是那个 target 哦，我们讲 target 是目标。你网页开起来要放哪里？你要放哪里？如果我们选择是 blank， 那就是开心视窗。如果你打上的是什么 self， 哦，这大家都知道 self， 那就是吃掉自己。那你说老师，我一定要用 Adobe 吗？不一定，你自己看着办。你不喜欢 Adobe， 那就改啊。你看你要去哪里嘛，就改就好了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不要忘了改完之后要再干嘛？要再发布一次，这样了解吗？只是说发布的时候你可以选择要发布网页还是发布 Flash。如果说你的网页已经写好了，那就不用去动它，因为基本上现在只有 Flash 在动嘛，所以你只要改 Flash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就直接发布。好，甚至怎么样？甚至你直接按 Ctrl Enter 也是一种发布嘛，这样也可以啊。好，所以其实发布网页基本上只要做一次，这个勾选按发布只要做一次。以后如果你的 Flash 有做更动，你 Ctrl Enter 就好了，因为你只要置换这个 SWF 档。OK， 好，那你会发现网页的部分，我只要重新整理，再重新 load 一次那个 SWF， 那你就会发现吃掉自己并连到雅虎，对不起，吃掉自己并连到 Google 这件事情就完成，这样了解吗 ？OK， 好，这个 OK 了哦，这没问题。好，这个概念有了，你再来理解。如果我今天想要做一件事，我今天想要点它，点下去，连到 Google， 点下去连到雅虎，点下去连到 MSN， 点下去连到 Facebook。那请问我要点的网站，为什么它可以出现 Google、新浪、PC Score 跟雅虎？它为什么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？为什么？思考一下，我现在不是一颗哦，我现在有4颗。